于正道，三学八正道，人入于涅槃。那么现在了解到啊，那么把烦恼的根本灭掉了，就能够证得涅槃。那也大概理解什么是涅槃。那现在的问题就是，那怎么样证涅槃？啊，知道要去除烦恼的根源，痛苦的根源在于生死，生死的根源在于烦恼，烦恼的根源是我见我爱。那现在是我们要灭除这一切的烦恼，那我们要怎么办？我们要怎么做？所以这个就是道，灭苦之道，知道灭，知道苦，知道苦集，知道苦灭是怎么样，但是那必须要有灭苦之道。好，苦痛的原因啊就是集。那么为什么是集？因为原因有很多，错综复杂，所以我们必须要找到那个根本。那么根本断掉了，然后一把它去除。那有一些是因为你比如说它中间一棵大树，然后有很多叶子，可是你要去砍这一棵大树之前，前面有很多荆棘，你还必须拨开这些荆棘，然后你才能够进去砍这棵大树。这个大树砍掉了，那生死之树砍了，那么就不会啊不断不断啊生出很多落叶烦恼啊这些东西出来。那集啊，就是因，苦因，生死大苦也就从此结束，得到了涅槃的大解脱，所有的痛苦的因缘都消除了，那么就得到涅槃的解脱。证了阿罗汉，你只要有烦恼，就还会有苦，只要有烦恼就会有苦。那么证了阿罗汉，就是断尽一切烦恼，断尽一切烦恼。那所以那么一切的烦恼都断尽了，那么就得到的涅槃的大解脱啊。不过我们说过这个涅槃啊，虽然是解脱了，但是还有分有余涅槃无余涅槃。有余就是余有这个身，这个身还有身苦，但是已经证涅槃了，所以没有烦恼了啊，所以身受心不受，心不会受苦。像佛陀年纪大了，走路也会酸啊，吃了不好的东西肚子也会痛，但是他不苦，但是身依然有苦受，但是心不苦，其实是这样。那么这个叫做有余涅槃啊。那等到连这个身体也没有了，这个世间的寿命尽了，荼毗了，那这个就无余涅槃。那大圣佛法把有余无余，那么更进一步啊，不是余有这个身，而是余有习气。那么余有习气，习气是维系的烦恼。那么习气是这样，习气有时候叫做不染污无知，就是它不会障碍你解脱啊，但是它你也不会因为这样起烦恼造恶业，不会。但是你这种习气会让别人起烦恼造恶业。那阿罗汉还有习气，佛是没有习气的。所以后来大圣佛法就把习气是维系的烦恼也要断除，那么这个就变成阿罗汉是有余涅槃，佛是无余涅槃。那这个有余涅槃跟无余涅槃所余的就不太一样。那这个是就涅槃的不一样说法啊。如果我们啊再把这个涅槃做一个汇通的说法啊，就是也不是汇通，就是从涅槃原有的意义啊到后来的意义来讲。第一个，涅槃不是佛教说的，是印度原有的语词概念，它就是苦灭就是涅槃。你肚子饿啊，这我们说过啊，但是我们现在把它合起来讲，你肚子饿，它就是苦，吃饱了肚子不饿了，摸摸肚子就是涅槃啊。所以一天涅槃好几次，
那么这个是涅槃原来的意义。那么佛陀成佛之后，那么把涅槃的意义再进一步，不是一苦，一个痛苦消灭，啊，牙齿痛，啊，治疗了不痛了，啊，涅槃了。今天人牙会痛，后来这边会痛，啊，不断在涅槃，因为涅槃就是痛苦的消除，所以佛陀把它什么，把它深化，涅槃是所有苦，一切苦究竟实灭，不是一苦，是所有的苦，不是一时，是究竟，永远不会再起来，以后不会再有这种苦了。啊，那你肚子饿，今天不饿了，明天还会饿啊。啊，所以以后不会再有这种苦了，一切苦的究竟实灭，叫做涅槃。但是这个是第二个涅槃的意义啊，就是佛陀讲的这个涅槃，那有余涅槃，无余涅槃，就是已经没有苦，是因为不会再有后有了，不受后有了。那你再受后有，你就有这个身，你就有涅槃，你就会受苦。现在我这个身完了，此生已经不受后有了，所以就不会再受苦了，这个苦已经到头了。但是大乘佛法又进一步说，你这个苦，你这个烦恼虽然灭尽了，那你这个习气还没有灭尽，还没有圆满，习气也是维系的烦恼，你还没有圆满。那么这个还不是真涅槃，真正的涅槃是把这些习气也去掉，那个才是真涅槃。所以我们现在看来就有印度的涅槃、小乘的涅槃、大乘涅槃，就是印度原来他们那些婆罗门教所谓的涅槃，或是那些沙门所谓的涅槃，沙门婆罗门，就是印度原有的涅槃概念，跟这个阿含经的原涅槃概念跟大乘经的涅槃概念有一点点不太一样。好，那现在来讲，他说无始以来，苦跟集是不断的延续，意思是什么呢？就是前面说的，因为你受苦，你在苦中起烦恼，起烦恼又造业，造业又因为业又受苦，不断造业那就成熟，那么成熟他就受苦，受苦了又因为这个苦起烦恼，那起了烦恼又因为这个烦恼造作恶业，这个恶业不断的造又成熟又受苦，就这样说不断的延续。那所以生死轮回就是这样来的，如不修对治道，如果你没有去对治它，它不会自动结束。当然印度也有一些外道认为这个时间到了苦就会自动结束了，也有人这么认为的。所以要说到道地，这才是佛弟子修学的心要，你如果没有道，你就不可能离苦，你不可能离苦，即使你要观无因无我，也都要有次第，从文字般若起，观照般若，你才能证实相般若。你要怎么观？色受想行识，要怎么观？这个都要有次第啊。你如果没有方法，没有次第，你是不能到达目的地的。就好像你要来这里上课，你要先有方法，有车，车要有油，要不坏掉，然后你要知道路，要开到上面来，然后你要走上来，它要有方法，有次第嘛。那你要经过哪一段路，然后再经过哪一段路，然后或是你要走过哪一条路，然后弯哪一条路，那你如果走错了，那你也到不来啊。一样的道理，你没有车，你也没办法来啊。你要有方法，有次第，那你才有办法，你才有办法到达目的地。好，所以他这里讲，这个是佛弟子修学的需要，你不依着这样修，你是不可能得解脱的，所以才会讲十方国劫犯一路涅槃门，就一条路，一称，大家都这样，为什么大家都这样？不是法门有种种吗？法门有种种，没有说众生种种，法门种种，但
问题的症结都一样，所有的众生都是因为痴爱不能得解脱，都是因为痴爱起造业，就是无明贪爱，我们叫我见我爱。所有的众生，所有轮回的众生，他烦恼的根源是一样的，但是他造种种的业，受种种的苦，可能不一样。有天，有人，有阿修罗啊，有这个痛，有贫穷卑贱，有短命多病，有种种，但是它的症结是一样的。就好像一棵树长出来啊，这边的可能树叶比较大，这边的树叶比较长，这里的树叶比较怎么样，但是它的根源是一样的。所以所有的众生的根源都一样，所以要解决的方法其实从根本来讲也是一样的，所以才叫做一乘道。我们来看，他说如生病而请医生，主要是为了服药一样。那我们学佛一样，要重点是要找到那个方法，要找到那个方法，并不是就像您我们说嘛，念佛，念佛是为了对佛彻发心念，我要跟佛学习。那怎么学？学什么？学佛解脱的方法啊。念佛是为了学佛，念佛不是念佛来帮我们解决痛苦，不是这样的。因为佛是解决痛苦过来人，他是过来人，他知道痛苦的根源在哪里，怎么解决痛苦。就我们刚才讲，你机车坏了，为什么要去机车店给他修理？他会修理啊，他知道这个坏在哪里啊。那你跟他学了以后，机车坏你自己修理啊，类似像这样。那你去找医生，医生专业啊，他知道啊。那你找医生做什么？找医生看病就会好吗？不会好，只要是为了医生知道你的病因，给你开药，你吃这个药才会好。那我们学佛找到佛，这个大医王他开给我们药方啊，那你不吃，你天天去找医生报道，那病不会好啊。你天天去把那个药方念给医生听，天念三遍，念五遍，念十遍，病不会好。那我们有一点就是像这样，那道理都写在经里面了，我们没有去用清楚，他到底第一步怎么做，第二步怎么做？我们天天念经给佛听，就好像医生已经交代你了，写一个药方啊，这个药一天吃几次，这个药一天吃几次，有什么禁忌，什么东西不能吃，什么东西不能吃。要饭后吃，那你把这些记起来了，天天去找医生念三遍给他听，病会好吗？病不会好啊。那一样是这个道理，所以他才会讲，生病请医生主要是为了服药。你要修道，你要修道，你不修，佛也救不了你，佛也帮不了你，没办法。即使是摩耶夫人，即使是他的父亲净饭王，即使是他的儿子罗诃罗。一样啊，佛陀都告诉他们怎么修，一样是告诉他们怎么修，并不是去加持他们，并不是去侍奉他们，没有，一样是告诉他们要怎么修，你才可以成就。所以，能灭苦集的道是什么呢？那到底是要怎么修呢？好，我们来看，虽然众生的根性不同，有利有钝。那有声闻缘觉菩萨，佛也应机而说有多少不同的法门，八万四千法门，因为八万四千种烦恼，因为有八万四千类众生，八万四千是形容很多的意思啊，种种不同。但真正能出离生死的，唯有一乘道。啊，其实就是一个方法而已，叫做十方博伽翻一入涅槃门。为什么大家都一样？因为根源是一样的嘛，也可以说只有一乘，就是一道。乘是车乘，或是舟船，如果在海上那就是船，如果在路上就是车，所以是车乘，乘就是乘长，
我们坐船坐车从这里到那里，就是这样，人运载人物从此到彼。因为佛法里面是超越生死，叫做到彼岸，波罗蜜到彼岸嘛，到什么彼岸？到涅槃的彼岸。超越什么到彼岸？超越生死大海到涅槃彼岸，超越生死大海渡到涅槃彼岸，这个是原来说超度的意思。超越生死大海渡到涅槃彼岸，那我们就叫它超度。而我们现在的超度已经不是这样的意思了，原来超度是这个意思。那怎么样超度呢？就是怎么样到生死彼岸呢？当然要解决生死的根本。他的方法是什么呢？那其实就是这里讲的三学八正道，可以讲戒定慧，也可以讲八正道。三学跟八正道是一样的，你知道，他只是详细的说是八正道，简单的说是三学戒定慧。好，那我们来看，他说佛所说的法门，能使众生从生死中出来，到达究竟解脱的境地，这个就是从生死大海到涅槃彼岸，所以称法门为称。那你在生死大海到涅槃彼岸，你要有船；那如果是路的话，你要有车。那如果是路上的话，就是你在生死丛林里面，生死丛林啊，就是密林里面，然后到涅槃城。就变成这样了。好，那这个就是要称，所以称法门为称，称是交通工具啊。同样的，道是道路，是从此到彼，通往目的地所必经的，所以修持的方法也称为道。那我们说过，道主要有两个，但我们也可以讲三个。那主要是两个，就是道理、真理，它也是道。那证真理的方法，那个是道路。那么另外我们也可以讲道德，你必须具备的滋养，就是你必须要具备这些道德，你才能够你就是你所修的方法，你必须要具备这些。所以道也可以叫做道理、道路、道德。那么道理就是你所证的真理，道路那么就是你所证真理的方法。那道德基本上就是你证真理所必须具备所拥有的功德。那么这个基本上就是我们在讲所谓的道，你必须要拥有这些功德，你才能够依这个方法修行，就是要具备这个功德，你才能成就见到这个道，见到这个真理。好，所以他这里讲这里讲的主要是道路称道的道路，其实就是方法，经就是一种方法，告诉你道路，一条指明你一个告诉你修行的方法，修行的次第。所以我常常说，一部经里面一定含有四部分，修行的宗旨都是它的理念，修行的宗旨或是解脱，或是成佛，或是升天，不管。那么修行的宗旨，修行的方法，修行的次第，这方法里面一定有次第。比如说《金刚经》，它就是二道五福品。那么另外最后他才会讲修行的功德。那我们读经前面都不管它，我们只管那部经有什么功德，我们只在乎有什么功德。
可是这个修行的功德都是从你明白他的修行理念、修行宗旨，那么依他的修行方法，照他的修行次第，然后你才得到他修行功德的。可是你这些都不知道，你只知道这个，那这个是错误。就好像啊，那医生告诉你，你只要这样做、这样做啊，那这些你要遵守、遵守，你以后你几天后病就会好。你都不照着做，你只记得啊，几天后病会好，几天后病也不会好，一样的道理嘛。好，那我们来看，那这里讲到，众生，我们知道众生是同样的生死，凡夫众生都是同样的生死，没有生死只有阿罗汉，出果、恶果、三果都还有生死。出果七次，恶果一次，啊，三果半次，也可以讲一次的。三果是一次就一次，啊，恶果就两次，出果啊，有的讲七次，有的讲十四次，啊，大概就是这样。啊、就他们都有限，那我们呢？你还没证得以前，没有证见到以前，那是无数次。不知道什么时候结束，所以，但是都是同样的生死，同样的生死。那么生死的根源都是同样的迷子，一样，迷子就是什么？不清楚、不明白。我刚刚讲，不清楚、不明白、不知道、不了解，这个叫无明。不清楚什么？不清楚无有无我，不知道痛苦的根源。那么生死的根源在哪里？所以同样都是因我见我爱，因无明贪爱，而什么？而有轮回。所以苦跟己的体性是一样的。那么苦是一种果报，苦是一种果报，己是苦因啊。你为什么会受这个苦啊？那所以己是烦恼，烦恼业，那苦就是六道。苦集灭道，这个苦就是六道，六道的生死。所以啊，一般讲世间，五蕴世间、国土世间跟有情世间，那重点在有情，有情就什么？有生死，就苦。那为什么？那苦的根源就是这个五蕴啊。所以。五蕴世间、有情世间、国土世间，这个是世间。那所以会讲世间是苦，其实就是讲，那就是果报。这个五蕴身，这个身心是一种果报，我们叫做业报身。这个是业报身，每一个人的业报身不一样啊。有的人强壮，有的人聪明，有的人有能力，啊，每一个人的业报身不一样，但是都一样苦，都一样苦，但是有不同的苦。都一样苦，牙齿痛也是痛，眼睛痛也是痛，骨头痛也是痛，虽然不同的痛，但是痛的感觉是一样的，一样就是痛啊。那活的长活的短，生啊人的生，男的女的啊，一只熊，一只蚂蚁啊，那一只大象，差那么多，但是生死是一样的。痛苦是一样，一只蚂蚁遭受到的痛苦跟一只大象遭受到的痛苦，大象没有比较大，蚂蚁遭受的痛苦跟大象遭受的痛苦是一样的。一只猫，它死了，小猫跟一个人死了儿子，它那种丧子之痛是一样的，一样啊。但是都是在烦恼里面，不断的生死，不断的受痛苦。基本上是这样，所以他说，同样的迷子，但是为什么同样的苦？因为同样的迷子，都是无明贪爱啊，执取是一样的，爱取是一样的，爱取一样，所以有是一样的。所以他说，苦跟己的体性是一样，那出离生死的法门哪里会有不一样？所以有因有缘，世间己，世间是苦。有因有缘世间起，有因有缘世间灭，其实是这样的，所以哪里会不一样呢？
所以佛在《阿含经》中明确的宣说一乘法，所以才会讲十方薄伽梵，薄伽梵是诸佛佛啊，一入涅槃门，就是一个方法而已，还可以得解脱。一到出生时，同坐解脱床。好，出离生死的一乘法，啊，其实就是不二法门，唯一法门。从证悟真理来讲，那么是无二无别的。所以，不管是谁，只要证得无我，你有学佛不学佛不管。那么，即使没有学佛，也可以证悟无我。为什么？辟支佛，辟支佛也证悟无我，他也得解脱啊。那声闻才学佛啊，跟佛学啊，因为佛已经解脱了嘛，告诉他解脱的方法。那有一些辟支佛他没有啊，他也是无私之物的啊，他也不一定学佛啊。但是他依他过去的善功或怎么样，他体悟无我，他也得解脱啊。其实是这样子，所以重点是，重点是，那么你只要能够证悟无我，你就决定解脱。这个无我无别，大家都这样。那你只要没有证悟无我，你就不能得解脱。所以《金刚经》讲，一切邪圣皆无为法而有差别。什么是无为法？涅槃才是无为法，一样啊。那怎么可以证涅槃？无我才能证涅槃啊。所以凡夫跟圣者的差别在于你有没有证无我，有没有见无我。那你是向生死跟向解脱，就是你是不是有观无蕴无我，离欲无我？你有没有在离欲清净里面观无蕴无我？没有，没有。那么你才能够向解脱，才有解脱的善根。那所以他这里讲，这个同入一法性，无二无别，从修行的方法来讲是同样的。所以三学八正道，所有的人都一样。那适应众生的不同根性，佛说是有种种方法的，但除了方便引导之外，出离谈到出离生死的道理并无差别，总不出于三学。就好像人有种种的烦恼，但论到烦恼的根源都一样，叫做贪嗔痴，没有不一样，没有不一样，有深浅的差别而已，但是大家都一样。那所以你要学习，你要出离生死，其实大家也都一样，就是界定位，但是有可能有偏重的不同。有的因为烦恼比较重，他可能要对戒要特别用心。有的人是散乱心比较多，可能对定要特别用心。有的人是因为愚痴比较重，那么比较不清楚，所以对闻熏喜会要比较偏。但是可以偏重，但不能偏废，就是你缺一不可。你只可以从戒、从定、从慧入，但是最后都要具足，都要具足。所以这个出离生死不出于三学。那一般在《阿含经》里面讲叫做三真上学，真上其实是向上向上，越来越好越来越好的。那他说学是学习，不是学问。学问就是什么？你了解了解知道了，这个叫学问。学习不是了解了之后你要去修的，你要照着做的。就好像你读了经，比如说你读成佛之道，你知道三学八正道，三学是戒定慧，八正道是正见正理正见正思维正理正业正命正究竟正念正定，你学了，你念了心经之道这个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照见五蕴皆空，五蕴是色受想行识，你知道，但是你不去观，你知道你不去修，那个叫做学问。那学习不是你知道了，那你怎么样？你去修学，你去修习，就是你照着做。那所以他这里讲三学是学习，不是学问。三学应该称为三真上学。
啊，这个楞严经把它叫做三无漏学。啊，三无漏是因为由这三个可以证得无漏，是这样的。好，那所以他这里讲《阿含经》里面叫做三真上学，就是真上见、真上心，那真上心就是定，真上慧，真上是有力的，能为他们所因依的意思。因为三学有相依相因的关系，是求解脱者必不可或缺的学程，所以叫做三无漏学。解脱啊，能够达到解脱，必须要有戒定慧。那我们说过，根本是因为烦恼，那烦恼的根本是我见。那从烦恼来讲，戒就是预防跟控制烦恼，就是你不要让它越来越慢，越来越大。你很生气，但是你持戒。虽然我再怎么生气，我不会骂人，我不会打人，我不会杀人，这个就是戒。虽然我再怎么穷，我很想去拿别人的东西，但是我克制住了，我不拿，不偷盗，不邪淫，不妄语，不两舌，不恶口，不绮语。我没有办法不贪不嗔不痴，但是我克制了，我不因为我的贪心去偷别人的东西，取别不允许取人心，我不因为我的嗔心去骂别人，去伤害别人。那么这个就是什么？这个就是戒。那自知之法，你知道这样做是伤害别人，你不喜欢别人这样对待你，你就不喜欢，你就不应该这样去对待别人。可是你有起烦恼的时候，你的烦恼还有，那怎么办？克制住已经起的烦恼，控制克制，让它不扩大不蔓延不延续。没有起的烦恼，小心小心让它不要起，已经起了控制它，没有起的预防它，这个是戒。那定呢？因为就是因为我们的心攀缘太多，所以在眼耳鼻舌身对色身相味触的时候，种种的执取起种种的烦恼，所以我们现在收摄六根，用一个方法，也许是观呼吸，也许是念佛，也许是观不见，那么收摄它，也许对治它，也许收摄这个心，让我们的心处在正念正知里面，这个是定，让它有力量。而且我们为什么会没有力量？攀缘散乱了，一直想这个，一直想那个，那让我们的心散乱，或是不清楚，没有力量，想不清楚，怎么就是昏昏暗暗的。所以重点是调取跟昏沉，那让我们的心失去它的力量，我们要把这个力量找回来。所以你这个是调伏你的心，调伏你的烦恼，散乱调局跟昏沉睡眠啊，这个是你的烦恼。那么你要把它什么？你要把它调伏。那么慧呢？进一步有戒跟定的基础上，把烦恼断除。烦恼的根本是什么？烦恼根本是无明。用这个有力量的心，那么来思维烦恼的根本，斩断烦恼的根本。如果你的慧没有思维无欲无我，你的慧没有办法成为无漏慧哦。你不关照无欲，因为你烦恼的根本，你要关照这个。那你要能关照这个前提，你的心要有力量，你的障碍要少，你的烦恼要少，所以才有戒定慧这个。那么展开来就是正见正思维。正语正业正命正精进正念正定，它就是这样啊。好，我们来看。所以他说这三学有相依相因的关系，因戒生定，因定得慧，因慧得解脱，就是这样，是求解脱者必不可缺的学程。每一个人都要有，即使是佛陀也要有。佛陀就是因为有了，才告诉我们要这样修的。佛陀在苦行外道那边修了六年的戒，在这个他的两个老师
两个仙人，阿罗罗迦兰跟闼婆罗摩多哲里面修定，他已经掌握了这两个技巧了，但是苦行外道那里边有一些没有意义的戒，他去掉了，只取有意义的。那定里面主要是四禅，那无色界定、非想非非想住定，反而会障碍你无漏慧的升起。他也告诉你，你不是修到最高就好，你在非想非非想里面，反而不容易引发无漏慧，就是没有办法引发无漏慧。所以他把这些印度原来修戒修定的这一部分，好的取起来，不好的去掉，或是会有问题的，他先告诉我，你可以修，但是你不能在那个境界里面。那你在哪里比较好？然后在菩提树下了解到的，看到了生死的根源，无我，那么告诉你缘起无我的道理，无蕴无我的道理，告诉你烦恼是怎么升起的，啊，因为根对尘有受想持，有兴起种种的反应，起种种的烦恼，那么起贪爱，起执取爱取，那么就造作这个业，累积未来的有，就讲缘起了。啊，所以你把这些道理弄清楚了，你就知道，是这样子的。那你会从基础开始修，就戒定。那么具足了，你要知道，你不是修戒修定就好，修戒修定是为了要断，要得解脱。得解脱的关键，一定要关照无蕴无我。那你要关照无蕴无我，你的心要有力量，心要有力量，必须要有戒跟定，就是这样的道理。你不能停在戒跟定上，如果戒跟定，那外道也有啊。其那叫持戒持得多远 啊那瑜伽外道修定修得多好啊，都修到非常非非常了，但是也不能得解脱，持戒都持到什么东西都没有了，啊，那这个对无欲都不染着了，但是一样不能得解脱。为什么？因为烦恼的根源没断啊。所以佛陀在菩提树下，他把他的经历，把他知道的告诉我们。所以四谛一开始不是就这么讲吗？此事苦我已知，此事苦汝应知。你应该要知道世间是苦，为什么？你要应该知道，我已经知道此事起我已断，此事起汝应断，此事道汝应修，此事道我已修。我是这样修起来的，我是这样看到问题的，我是这样解决问题的，我是这样修行的，我是这样正道的。他教的是他走过来的路。那我们现在好像佛是这样子，我们不用，我们靠着佛，佛就带着我们解脱。不是的，你要走跟佛一样的路。他把他的学习历程告诉我们，你只要这样走，你就会得解脱。那这个很重要啊！但是我们现在因为就是没有在思考这些问题。好，那来看，把这个讲完。他说，绝对没有不修戒能够成就定，不修定能够成就慧的。如果是有，那也是邪慧，也是邪定。不修慧而能够得解脱的，没有这个。所以戒定慧得解脱。然佛在说明道地时，最常用的分类内容分类还是八正道。道地有很多种，那么后来的论师把它结为七类，叫做三十七道品：四念处、四正行、四如意足、五根、五力、七觉之八正道。但是比较完整的说明，它就是八正道。所以八正道应该称为八圣道分或八圣道支。所以道品有三十七道品，就道品道修行的方法，但是比较完整的说明就是八正道。那不可或缺的八种成分就是什么？正见、正思维、正理、正业、正命、正精进、正念、正定。八正道就是三学，就是戒定慧。像他这里讲，正见、正思维是慧，正理、正业、正命是戒，
正念正定是定，正精进是偏通，偏通三学，此八正道、八支正道是三学，也就是一乘，一乘道就是八正道。那么也有讲四念处是一乘，其实都一样。那佛为须跋陀罗说，外道门没有八，外道没有八正道，所以没有圣果，没有解脱。那么我佛法中有八正道，所以有圣果有解脱。就是你如果没有八正道，你就不可能得解脱。所以叫做十方佛解脱，一入涅槃门，八正道，依八正道得解脱。这可见八正道是能入于涅槃的唯一法门。好，我们今天先讲到这里。大家合掌回向，愿以此功德，愿以此功德，普及一切，普及一切，我等与众生，我等与众生，皆共成佛道，皆共成佛道。好，各位集结。让我们再向前三步礼。感谢法师开示，向法师行三步礼。大家向佛冤屈，感恩。谢谢法师。
了。